个站怎么那么卡呀？这个站帧数好低呀！还卖10大线呢。4的模组。那帕罗没有好的配件。那个办公室在哪？我操，这是什么路？9号。办公室在哪？枪的。消耗器的。废墟空间站。前端电磁炮。我也卖了 FS9。都卖这个地方。狙击枪什么的都卖。枪击枪。步枪。废墟空间站帧数好低呀！那办公室在哪？慢慢获得办公室。有电梯去吗？电梯去。哦，在这里。办公室。卖货呢。这里卖亡魂花粉、氦气，这么点东西。没了。这是多少呀？看不见个价格。氦气钾。163这个氦气1打。
黄花牌1700的，最大值是32的。甲，高压冰，氯化水，硅，147 SE。储存量都还挺多的，那个商店。这个废墟空间站。本地市场说什么？还收红包吗？46000一个金额。再生复合材料，这边的低一点，9.3的。那个煤气灯好像1万多。9.3，我感觉有8个，怎么这么多重复的？幻影，哎，这个地方也收33的幻影。好的，这个地方价格更低。哎，差不多跟那边3900，也收32的。幻影，大军收了。生物塑料6000，光射石2000，艾格金属2000，氯气铜，正09，32的正09，高原材，火山石，混合种子，铝，气体，阿兰石2400，医疗用品2500。哎，这边收33的霓虹啊，7000多，少2000比那个3对。哎，这边收33的霓虹是什么？33的霓虹，幻云是吧？啊，幻云。这边收33的幻云和霓虹。幻云、霓虹，也收33单位的，7000多收，便宜2000块钱，比斯坦的。不过这里收32的，11废料，量子矿都一样，才2万3。这个站收量子矿。下班合金，电路板14000一个，ESE，紫纳水晶，哇，紫纳水晶1000万，14万一的 ESE，淡麦合金什么，这我还玩还1万块钱 ESE，哎，新鲜食物，新鲜食物还1700呢。哎，不，17000一单位，新鲜食品。哎，这里收虫卵，哎，找到收虫卵的地了，我操！找到收虫卵的地了，这里收虫卵呀，不容易呀。唉，19000，便宜2000块钱，不过这里收32的呀，牛逼了。牛逼！终于找到收虫卵的空人站。黄金曼果19000，阿南水晶35万一单。哇，这个站收的好多东西，18万。啊，这价值都挺高的。量子矿2万。啊，这个站收的东西真多是。飞船弹药还收，
这是什么翻译？9块钱一桶，这翻译错误。塔拉岛链是7400，差不多钱。也收32的。惰性物质，6边形涂层。看看是哪个站？这应该是废墟空间站。端点星的废墟空间站。终于找到收32冲浪的地点。上传下视频。